樊姐，看样子有戏呀。没戏，还说什么精英，其实就是一小公务员，要求还挺多，厚着脸皮跟我说可不可以跟我一起按揭买房啊，脑子瓦塌了。那万一是潜力股呢？哎呀，都快四十了还潜力股啊，这隐藏的也太深了，照这速度下去啊，估计五六十还潜着呢，谁买入谁套牢，一准能炒成股东。长得帅吗？帅，真帅，一米八几的大高个，腰以下全是腿，我喜欢。有什么用啊？是能当菜吃，还是能当饭吃，还是能出去挣钱呀？这也就是能骗骗你们这些小姑娘，真要是结婚呢，基本等同于自杀。姐这大好时光都浪费在绣花枕头上了，这好男人呀，都在跟姐捉迷藏。你想不想吃宵夜？我请你啊。这是干什么呀？哦，莹莹她喜欢那个白主管，说是他俩明天一起上猪快课，然后呢，莹莹就不知道穿哪套衣服能吸引他的注意，所以请樊姐帮忙做个主意。我得挑衣服啊。嗯。反正这小秋试衣服的时候把手机忘在里面了。哎，樊姐，这是小秋的手机。白主管发的。小秋，明天我顺路接你，请短信我地址。哎呀，哎，顺路，哎，不对呀、啊，你说连地址都不知道，怎么能说顺路呢？真逗，现在这男人掉膀子都已经不用脑子了。原来这两个人是郎情妾意呀、啊。这要是小秋刚才看到这条短信，肯定兴奋的睡不着觉了。关关，姐姐教你几个做人的道理，如果心诚，邀请短信就应在适当的时间提前发出，要给女孩一个思考矜持的时间，怎么会选择深更半夜啊？其次，如果是不帅的白主管发这样的短信，你会不会认为这是一种性骚扰？嗯，那么请你一视同仁，再帅的白主管发这个短信都是性骚扰。哪家公司都不允许办公室恋情，如果被发现，倒霉的就是小秋这种最底层的女员工，知道吗？可如果他俩是真心相爱呢？这未来有什么问题都可以努力克服呀。什么努力克服？未来都是一清二楚，要么就是小秋辞职，要么就是白帅哥辞职。樊姐，你怎么删了呀？小秋履历浅，找工作很难，所以他绝对不能辞职。白帅哥呢，刚刚当上主管，连会计证都没有，他绝对不可能离开公司的。那么最终牺牲的是谁啊？还是小秋。关关，我做了这么多年人事，请相信我，我们这些外地女孩子，工作才是唯一的依靠，绝对不可以在没出息的男人身上冒险，知道吗？嗯。晚上不睡觉你干什么呢？樊姐，我知道你说的有道理，可我总觉得就这么把短信删了不太好，而且万一那白主管是真的喜欢莹莹呢？我这么做都是为了小秋好，你跟小秋还年轻，千万不要把自己的大好时光浪费在这种不合适的男人身上，这样的道理等到你们三十岁以后就明白了。樊姐，我还是留张纸条让莹莹自己选择吧，不过我会把你的意见转达给她，而且我会注明那条短信是我不小心误删的。哎呀，这年轻的时候啊，天高地宽，难免会为爱冲动做出一些不计后果的事情，可是等你反应过来理智清醒了之后，你才发现自己都已经老大不小了，摆在你面前的机会所剩无几，到那个时候怎么办啊？啊，是后悔药吗？哪有啊，我就是不忍心看到小秋后悔，我才这么做的，懂吗？行行，你留条吧，留吧，但是一定要把话说通透了，不要让爱情蒙蔽了他的眼睛。
三姐，你真好。我好？我好吗？千万不要发好人牌给我。别光顾着看白主管，也要适当的听听课。怎么样，樊姐这身好看吗？好看。真的？再配一条夸张点的项链，应该会更好看。真的假的？樊姐，我没有那么夸张的项链啊。那就算了。三姐，坐下干嘛去啊？在家梳头发了。OK， 走了。哎，约会呢，带没带口香糖什么的？真没带，还有补妆的东西。范姐，你周日干嘛去？跟咬我的蚊子聊聊天。咬你蚊子？你把它打死啊！它身上流着我的血，我于心不忍。好善良啊！不走了啊！哎，手机。最后一次了，走了，再见。哎，就这我们三道的样子。这样谁能拿住白主管就叫怪了。樊姐，你醒啦？樊姐，你今天打算去哪儿啊？我呀。我要陪女孩打胎啊！我们公司有一姑娘啊，前两天要死要活要跳楼的，一问才知道怀了我们公司工程师的孩子。结果那工程师得手之后啊，不认账跑了。哎呦，这孩子别提多可怜了，年纪轻轻的，又不敢告诉自己家里人，又不敢告诉朋友，只能让公司派人陪她去。所以说呀，这小姑娘在外面一定要小心啊，万一遇人不淑呢，是吧？是挺可怜的，但是现在很多奉子成婚啊。那你可以在租来的房子里结婚，生没户口的孩子，请不起保姆，整天要么就是你老公跟你妈吵架，要么就是你跟你婆婆开战，这生活鸡飞狗跳的，用不了一年你就得变成黄脸婆。亲爱的，这燕子呀，生蛋之前还知道给自己垒个燕子窝呢，更何况是你呢。可是我也不能挑三拣四，蹉跎到三十岁啊！我挑别人，别人挑我呀，是不是？也是，友情饮水饱嘛。别忘了你会计师考试啊！这两个人在一起啊，就是有动力。我们已经想好了，只要考上就马上跳槽。应该的。三姐，我走了，走吧，拜拜，注意安全。知道了。真够傻的，我好心编个故事吓唬吓唬他，结果没听明白。小秋野，哎，手机，谢谢番姐，晚上回来给你带好吃的，小心点。小秋，漂不漂亮是给别人看的，但是我告诉你，在小白眼里你就是最漂亮的。对呀，你很漂亮啊。他不接电话很正常啊，说不定有事儿呢，待会儿再打不就行了吗？是呀，有可能在地铁上信号不好，或者手机没电了呀。对啊。安迪，我真的很美吗？你很美啊。吓我一跳。而且你也很可爱。安迪跟个男的在一起？嗯，说是什么普通朋友。长什么样啊？不怎么样，长得还有点老呢。这俩人站在一块还没有安迪姐高。樊姐，我是不是有点太八卦了呀？我爸说这不传八卦是做人的基本准则。你爸说的对，不过安迪这么优秀啊，他说是普通朋友就肯定是普通朋友，不用想。哎，小秋今天早上犯什么神经病，一大早发那么大脾气？我把小曲塞电话给白主管的事告诉他了。嗯，这白主管是她男朋友，我觉得他有权知道。怪不得连我都记恨起来了。这下完了，
他现在恨咱们背叛他，肯定报复性反弹，直接投入白主管怀抱。可我这原来不反对他俩在一起啊，但我现在非常反对。我觉得这白主管他太不是东西了。有什么用啊？你现在想劝他，他也得听啊。他现在是宁可记恨咱们，都不会相信白主管人品有问题。你们这些年轻女孩啊，谈恋爱都能谈成傻子吗？九头牛都拉不回来，我们只能祝他好运了。哎呀，快干了，快干了。